我们看这位道长，他只是看了一眼开坛香，顿时感觉曹老板被人下了鲁班术，因为同时间引燃的香烛居然烧得长短不一。香烧成这个样子，叫棺材香，怕是有人要让你们家添置棺材了。曹老板啊，瞬间就觉得慌得不行了。他们夫妻是老来得子，家中只有这一个儿子，那究竟是谁如此的丧心病狂，想让曹家绝后呢？道长随即又开始测算孩子的命格，可发现啊，此子是妥妥的富贵长寿命，按常理来说绝对不会幼年夭折的。青龙位见凶，这是你们家宅子的风水让人给坏了。道长问曹老板，最近几年是否有得罪什么残疾之人？曹老板这才恍然大悟，前2年呢，他找人翻新房屋，有个瘸子瓦匠在干活时一不小心啊，掉下来一块瓦，差一点砸在曹老板的儿子头上。怎么弄的？少少爷，对不起，吓到了吧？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这曹夫人呢，就给管家使了个眼色。这第2天，管家就将这个瘸子给打了出去，就连1个月的工钱也是分文不给。这瘸子心中咽不下这口气，于是呢，就趁着夜色悄悄地潜入，然后撬起门下的一块石砖，在里面啊就藏了一只破鞋。从此以后，曹夫人就经常看到儿子躲在房梁上。常言道啊，风水坐地起，上梁要伤人。这小少爷肯定是命不久矣。能够下得了鲁班术的人，都是缺一门，要么是无后，要么就是残疾。曹夫人求道长啊，一定要救回他的儿子，哪怕是倾家荡产，他都愿意。想要破除鲁班术，就必须要找到这个瘸子破坏的位置。道长啊，拿起一根柳树枝，再对着桌子上的稻草人轻轻敲打，口中念出一段神秘的口诀。很快，一缕青烟就从稻草身上飞了出来。只见青烟不偏不倚的，刚刚落在门槛后面的那块石砖之上。世上三才天地人，家中三才造主门。这门槛就是人的脊梁骨，脊梁骨让人动了手脚，还能安生呢？片刻之后呢，管家从沙子里掏出一个包裹，道长打开一看，里面竟然是一只破鞋。道长将破鞋以红布包裹，接着在手上画了一个很奇怪的图案，然后啊一拳砸在鞋上，最后又把鞋交给了曹老板，让他用滚油炸过之后埋在柚子树下，这样一来他的儿子日后安全。道长临走前啊，曹夫人又给他额外的香油钱。道长表示呢，寻香问路不可多得，并且还嘱咐曹老板以后广结善缘，广施善行，方可家族兴旺。这个故事呢肯定是虚构的，但是我们要提起鲁班这个人啊，历史上他确有此人。他被史书记载是春秋战国时期的一位木匠，他所留下的鲁班术也让后人猜测，鲁班他可不是一位单纯的木匠，因为他的内容太过于神秘离奇。比如《鲁班经》中说，门梁藏碗筷会让住者家道中落，将小船藏于横梁，财富会如流水引进来，将毛笔藏于门缝间，居住者便能代代出贤良，将自家的铁镐埋在别人家的院子里，就会压住对方。而家中如果放竹叶3片，便可以平安吉祥。这本书啊，简直是越看越可怕，一度被历代帝王封禁。好在这本《鲁班经》已经解禁了，并且还被翻译成了白话文。书中他详细收录了鲁班流传于民间的绝笔仙迹，包括家居地理机关设计，又如何判定各种物品的尺寸、家具的吉凶等等，也有一些具体的方法。但是在现在呢，又因为尺度问题被各大平台所封禁。如果你今天有幸刷到我这个视频，它左下角链接还在，就是还能买；如果不在了，那就是又找不到了。